到宜兰应该要吃一些宜兰的名产吧？宜兰的宜兰好吃的东西哦。那现在有一点热，我带你去吃一些消暑的。呜呼！呜！哎 ，Q 了！四面八方都可以拍照的感觉。宜轩上车。好，你载我。哥，这椅垫好像只能坐一个人。这是50cc 吧？啊！好贴近哦！哇塞，天气好好哦！不，很 Q 哎，这个这是可以拍照，超可爱的。它这边呢是刚装修好，那你有没有来过宜兰啊？有吃过白水豆花？有啊，很有名，就是一定要排队吃，排队排惨了。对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姜花呢，就是白水豆花的木牌。哦，所以一样就是都用那个催芽豆浆做的。对，都是用催芽豆浆做的。那如果你对奶制品啊会过敏，就可以吃这个。老板啊，老板这么年轻，想吃双麒麟，有什么帮我们推荐的吗？有黑糖口味跟原味。那就各来一支吧。好浓郁哦，很浓郁，你吃到浓浓的什么？浓浓的豆浆味，怎么怪怪？哎，而且它有一个那个胚芽的味道，哎，黑糖豆浆，哎，好神奇哦！你一开始在一入口的时候还没有吃到黑糖。但是你整个双麒麟在嘴巴化开的时候，黑糖的味道就跑出来了哦，很神奇，它就是从里面这样，我是黑糖的感觉，黑糖在家，对，窜出来的感觉。你知道为什么它融化这么快吗？因为它是不是很天然？对，因为它很天然，没有什么过多的添加物，所以它融化很快。我们要赶快把它吃光。我跟你讲，比赛哦，嗯，等它吃完，我带你去 special。宜轩的 special 感觉有点可怕。姐姐带你去闯荡，让你看一下，开开眼界。行。可以示范一下女艺人要怎么样优雅的吃冰吗？女艺人怎么优雅的吃冰？还是你都怎么吃？我就是这样啊。哦，这样很喜欢啊。很喜欢。很喜欢吧？对啊。很优雅。我跟你说，很可爱啊。我牙齿一点都不敏感。对，你可以咬冰哎、欸，对啊，我就不太行，我没有敏感性牙齿，我都会这样子吃冰，而且这样吃冰感觉就是很那个纯真，就是你知道小女生都这样吃冰哦。你们这能播吗？是不是太 Q？ 我都会播。有几个喜爱冲浪的人呢，然后一起在这边开店，而且像有些人就很有才华、啊，会自己做一些什么编织物啊，像是这个吗？手作啊，对，你看，然后他们这边呢也会有一些，就是你看太阳眼镜啊，这很可爱，这是羊毛毡，好可爱哟、哦，这个真的好可爱哦。也会有一些饰品，芭拉选基尼。啊，然后他们家非常多款式，就是连这种。后扣的这种背扣式，对，马甲背心，然后瑜伽式的背心、然后还有这种就是绑带式的，对、欸、我跟你说，我交叉美背背心，我有穿过他们家的泳衣耶、欸、哦，真的吗？真的，我真的有穿过，我好像拍写真的时候有穿过。我跟你说，因为像一般女生啊穿比基尼的时候都是用后绑式的，脖子会很不舒服哦，会这样子勒很紧的感觉。然后如果你刚好前面的负担比较大的话，你通常你穿半天这里全部都是勒痕。可是他们家的比基尼是这种、你看背后交叉，感觉很有安全感，背后是，对，不会玩水的时候绑那个蝴蝶结直接被浪冲掉。对，然后它感觉又很舒适。对，因为它就是特别给冲浪的人穿的，那一般人要穿也可以、就是非常的安全感。像这个就是马甲式的。我刚刚有听他们介绍说，就是他们的下半身是做不包臀的，全部都是不包臀的。对，你是说这种吗？全接近一条线。等一下哦，这个是背面。等一下，这
面也很小啊，怎么看啊？可能多0.5公分。对呀、啊，这个是正面，但它的背面整洁呀。对，超级辣，超级性感。但他们说这就是冲浪在穿的，所以其实是很安全。但是我们等一下不是要换吗？对啊。那我们下半身也是要就是这么性感的出现吗？有发漏吗，老板？他们说冲浪的人，我刚问有没有发漏他的鄙视，我说冲浪的人没有在穿那个。王蛋的，王蛋的，哇塞，太小了，天哪！都是以轩帮你挑的哦。哎呦，以轩的真的不行，为了观众的福利，你要忍下来吧你。满意，觉得宜兰真是太好玩了。是，那你们印象最深的地方？我觉得那个冰淇淋到现在我还在那个无法忘怀，还想再吃。我等一下还要再去买一只。好，没问题。那我下次呢就带你去更多好玩的地方。耶、yeah, ，下次还要再来。耶、yeah, ，那地球黄金线王拜拜，我们下周见。拜拜。我是以轩，我是 Yuri。每周五晚间9点，敬请锁定地球黄金线全新网路版。